妈妈，我要听好文章。爱的教育，亚米契斯，病中的老师。老师因为过度劳累病倒了，昨天晚上放学以后，我就去看望他了。他每天都要上8个小时的课，睡眠时间很少，吃饭也是抽时间胡乱的对付一口，最终把身体累垮了。这些都是我的母亲告诉我的。我一个人上了楼梯，母亲在楼梯口等着我。在楼梯上，我遇见了考蒂老师，他用圆圆的大眼睛望着我，甩开嗓门跟我打招呼，还跟我开了个玩笑。我到5楼按门铃时还笑得停不下来。一个女佣把我带进了一个黑暗的小房间，我突然觉得很悲伤，立刻笑不出来了，因为我的老师就是在这样的环境里养病啊。老师在一张小铁床上躺着，胡子已经很长了。他看到我时惊讶地喊道，啊，安利科，是你吗？我走到床边，老师伸出一只手搭在我的肩膀上说，你能来看我真是太好了，你看我竟然病成这个样子。安利科，学校怎么样？同学们都好吗？我不在的时候你们还是一样认真学习，没人捣乱是不是？我刚想说不，老师却打断了我说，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你们都想安慰我，不想让我难过。他叹了一口气，我一时无言以对，只好默默地盯着挂在墙上的照片看。你看，老师指着照片说，这些都是这20多年来我教过的学生送给我的，是他们送给我留作纪念的。将来我死的时候，真希望能再看一眼这些淘气的孩子。安利科，我就是在你们这些孩子中间度过了整整一生啊。等你小学毕业的时候，也送给老师一张照片，好吗？老师边说边从床边的小桌上拿起一个橘子放在我的手里说，我没有什么东西给你，这个橘子就当做一个病人送给你的礼物吧。我呆呆地看着老师，说不清为什么，心里觉得非常难过。别担心，老师好像还在安慰我说，我会好起来的，但是万一你要好好学习算术，你一定要用功学习啊，你的成绩一定会非常好的，你并不是没有天赋没有能力，一定要坚持下去，好好学习啊。说着说着，老师的呼吸变得急促起来，脸上露出痛苦的神情。我有些发高烧呢，老师费力地喘着气说，我的身体越来越差了，看样子只有祈求上天的保佑了。安利科，你要多提问，多做算术题，要是开始做不出来，就休息一下再做，还是做不出来，那就再放松一下，然后再重新做，这样才能不断进步。但是要心平气和，不要急躁不安。啊，你该回去了，孩子，代我问候你的母亲，你不用再来看我了，希望下一次我们在学校见。如果万一再也见不到了，希望你能常常记起我，记起你4年级的老师，我很爱你。听着老师的这番话，我忍不住想哭。阿里科，把头靠近我一些，老师说道。我把头凑到老师的脸边，老师在我的头发上吻了一下，就对我说，你回家去吧。说完就转过脸去。我从楼梯上飞奔下去，心里难过极了。